哇，别把我车吹倒了！风多大？今天难搞了，朋友们。现在在这个西北这边，特别是在这个玉门这里，经常刮大风啊，特别大这个风。今天好像看天气预报显示大风预警，然后是7、8级，应该是在8级左右啊。这个风特别的狂啊，外面啊，你根本在外面待不了，更别说今天出发上路了。本来还说今天要到玉门那边去的，还有10来公里就到了。现在这个情况怎么走啊？一直摇着车，一直在外面刮了，很狂啊，这个风太狂野了，你看哦。我刚刚在这里热了点昨天晚上的那个剩饭吃，我都没有出去，那个都还没洗，都不好搞。把这些炉子都拿进来，放到外面都被吹得到处掉啊。要是明天再刮的话，我就不知道怎么搞了，也不知道这个风今天刮到什么时候。现在已经是1点钟了，早上的时候也刮，但是没那么狂。但是早上我剪视频嘛，你看吧，这个风也太恐怖了。哇，别把我车吹倒了！要是今天这个风一直刮个不停，应该物资也勉强能够再顶一天啊。还有个饼，鸡蛋也有，面也有，水也还有一点。昨天接了2大桶啊。风力太强了。昨天晚上来到这里的时候，这个风也是非常的大的，大家也看到了。昨晚我都是顶着这个风把这个饭菜做出来吃的。昨晚我是在外面一点点那里露营啊，因为风太大了，我就把后面睡觉的时候就把小黄车推到上面来一点点了。这边上有点牌子挡住的，现在有这个牌子挡住都没用，这个风还是一样的吹得我小黄车不停摇晃。哎，只能在这里看看情况，看看下午会不会稍微小点。如果太晚停风的话也没用啊，不然你走2下，这个天就黑下来了，你也没法走。哇，不会把这个牌子吹倒吧？那里都在蠢蠢欲动啊！这个时候肯定会有人说，为什么不到一些可以避风的一些建筑物的地方去避风？我也想啊，为什么我来这个牌子这里，就是为了要避风啊！这是我在户外唯一能找到可以避风的地方了。但是这都不管用啊，还是一直被吹啊！你没来过西北这边的话，你是不会了解这边的地形的。几10公里没有人居住啊，是很正常的，都是这些戈壁滩、沙漠什么的，所以根本就没有遮挡的地方。它不像南方那边有很多的高山是吧？有些树可以给你避风，这边不行，这边都是要么就是沙尘暴，要么就是大风，任何地方都没有遮挡的。没法搞了。我休息一下吧，睡醒了再看情况吧。哎呀，风也真是服了。还好有这个小车子避风啊，要是在外面搭帐篷，那就飞起来了。快5点钟了，今天没法搞了，走不了了。现在这风是越刮越狂，看吧。我要是离开这车的话，我这个车有90%的概率会被吹翻啊，90%。我人坐在上面都飘飘的，什么鬼天气啊！真是。出来骑行这么久，第一次遇到这么大风的。现在晚上7点钟了，这个风小一点了。在这种大风的情况下，这根进氧管起到了一个非常大的作用，不然的话在这里面都没法搞。这个风刮了一天了，搞饭吃了。你看还在不停的吹，外面刮了一天了都没停。
饭还是要吃的，就在小黄车里面搞的是太大风了。就煮个面吃吧。昨天买的那个肉呢还剩有一点，挺多的，切一块来煮面吧。用2个辣椒，吃点辣面。葱的还有不少，这葱呢被那个风吹的都干掉了。搞个鸡蛋进去，主要是想用这个鸡蛋炖点汤出来。好了，不煎了，现在有油烟了。辣椒搞进去。开吃了啊！要是明天再刮的话就麻烦了，根本就走不了。而且现在最重要的是补给没有了，主要就是水，其他的还好说，哪怕是煮个白饭都能点过去。水还剩一点，明天如果刮风的话不太大的话也得走了。要赶到那边去，到玉门那边去买点补给。往后这样的情况会越来越多，因为西北这边春天本来就是很容易刮风的。这个煤也不够用了，做完这顿饭应该顶到凌晨4、5点钟，应该差不多就烧完了。瘦肉好吃，不管了，明天看情况吧。希望刮也不要刮那么大。